母亲节快乐，谢谢你，每一天我早上在赖床都会闹叫醒，然后你都会照顾我，然后我需要什么都会给我，每天起来比我早多，做中饭给我吃，然后都会都会关心我，每一天从学校回来，都是有什么东西需要的，所以谢谢我，我很感谢。拥抱一下妈妈，来，先走。